我们上下道具，正确的示范一下，平常在家里面扫地要怎么扫？其实拿扫把你知道有学问哦，来拿给大家看，扫把怎么拿？大家知道夏天先，现在我帮你拿麦克风，他现在今年几岁？他今年他六岁。旁边你要怎么扫？往这边好。来，妈妈要教你，我们屁股不要对着摄影机。对，好来。哎，把这些脏毛球全部扫到粉巾里面去。哎，不错。二，第三个，掌声鼓励。我说，其实今天我还在特别学到一点，泥抹布还是角度上面有一些影响。这个你要怎么做？你教怎么做？把它折到什么程度？要折小小。一条毛巾要折成，要折小一点哈、哦。哎，正确。为什么叫拧呢？你们看到我们抹布以前怎么都横着拿？其实应该拿直的，对，我们以前都不知道，因为拿直的话，它的水会这样直接往下滴漏，对，而且抹布经常出现在厨房的盘子旁边，是，如果你这样子拧的话，会四射到盘子上面，你都不知道。然后抹布拧完以后呢，再擦擦汗之类的啊。他现在已经活在他自己的世界，没关系，就让他玩吧。好，加时三连拍。第三个动作是要帮我们打扫鸡毛掸子，掸子的话该怎么使用？哦 ，Papi， 来了，这个要怎么做？帮我们清理一下我们的柜子好不好？我这边有一个书柜。你说什么？这个太简单了。太简单了，来柜子，帮我们清理一下柜子在这边。这个柜子。帮我们打开柜子，对。喂，好。哦，很有运，很有运动感，掌声鼓励一下。特别说一下，我们的胆子其实要从上面刷下来之后呢，就不要再回去。对，就是要一直往上，然后从上面一直往下，不能再往上，对不对？为什么我看你在滑的时候，臀部有在扭动的感觉？不过，因为我跟你说，其实做家事有时候会让先生觉得你很性感。哎，是哎，对不对？尤其是太太在做菜的时候，对，尤其是她穿围兜的时候，对，而且先生会很喜欢，非常喜欢。其实小朋友做家事看你也超可爱的，你看，很开心的。爸爸看到女儿这样每天做家事，爱死了，真的。而且我从小一定要好好训练她做家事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妈妈不太想做，所以就提早把这个事情扩大交给她，交给她。没有，因为平常我们一定要以身作则。就是我们在做的时候，一定要就是也要教教小孩子怎么去分担家里的工作，让他从小培养一个有责任感、责任心，我觉得是非常重要的。我们两个在。